被蚂蚁叮咬为什么会痛到你撕心裂肺？当蚂蚁咬你时，它会用镰刀状的巨鳄死死咬住皮肤，这样做即使你甩动手臂它们也很难掉下来。紧接着蚂蚁腹部向下弯曲，亮出毒刺刺向皮肤，它们会在同一区域反复折刺，从而在你的身体内注射最多的毒液，伤口会出现强烈的灼烧感，这个感觉就像脚踩钉子走过燃烧的木炭一样。在蜇人的同时，蚂蚁的腹部会释放信息素，向其他同类发出警报，他们会组团一起攻击，所以被蜇伤的人身体上往往会有多处伤口。在北美洲有种蚂蚁名叫蜜罐蚁，它被称为自带甜品的蚂蚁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蜜罐蚁在饱餐一顿后，腹部肿胀成葡萄大小，重量为一克左右，体型是普通蚂蚁的四倍大，所以不少非洲土著会捕捉蜜罐蚁当作小零食。据吃过的人描述，入口爆浆，味道如同蜂蜜。当食物短缺时，蜜罐蚁会化身为移动保姆蛇，日常在腹部积累的食物便能供养整个蚁群。当巢穴内的蚂蚁需要食物，蜜罐蚁将食物反刍喂给其他蚂蚁。作为蚁群的粮仓，蜜罐蚁是被重点保护的对象。为了防止它们腹中的食物变质，蜜罐蚁常常待在蚁巢的深处，通常在 5.2 英尺处的地底活动，大概为 1.2 米左右。这里冬暖夏凉，就像一处天然冰箱，能最大化满足食物防腐需要。